皮肤上长出这3种小红点，虽然不痛不痒或是疾病的信号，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可能会发现皮肤上出现一些小红点，尤其是那些不痛不痒的红点，常常让人感到困惑和担忧。这些小红点可能是由多种原因引起的，有些是无害的，而有些可能是疾病的信号。我们需要了解不同类型的小红点可能代表的含义。有些小红点可能是由于血管扩张或血管瘤引起的，这通常是无害的，不需要过分担心。另一些小红点可能与潜在的健康问题有关，对于这些小红点，我们需要保持警惕。下面让我们具体了解一下皮肤小红点相关问题。1. 这种皮肤小红点不需要担心。皮肤呈现为极小的点状或斑点状，大小不一，散布在皮肤表面，颜色通常是红色或紫红色。这种类型的小红点通常是由血液扩张和血管瘤导致的。许多人一看到血管瘤这个字眼，就将它和肿瘤联想在一起。实际上，血管瘤和恶性肿瘤没有太大关系，我们不用太过担心。这2种情况导致的小红点对身体几乎没有危害。血液扩张是指血管内血液流量增加，导致血管扩张，从而使血管表面更加明显，出现红点或红斑的情况。这种情况是局部血管扩张或血液循环问题引起的，可能与体温变化、情绪变化、过度运动或其他因素有关。而血管瘤是一种血管异常生长的情况，通常是由于血管壁的异常发育或损伤引起的，表现为皮肤上的红点或红斑。血管瘤是一种常见的皮肤现象，它的发生年龄跨度非常广泛。在75岁以上的老年人中，大约有 75% 的人患有血管瘤。统计数据显示，有 5% 到 41% 的20多岁人群也会出现血管瘤的情况。但对于大多数人来说，血液扩张或血管瘤导致的小红点是无害的。这些小红点一般不会引起任何症状或不适，也不会对身体健康造成影响。它们可能会在一段时间内出现和消失，甚至可能会长期存在，但通常不需要特殊治疗。如果这些小红点引起瘙痒、疼痛或出血，这时可能需要就医，寻求进一步的治疗。血液扩张或血管瘤导致的小红点是一种皮肤表现，与其他严重疾病无关。但是如果发现身体上出现了大量的红点或红斑，或者伴随其他症状，这可能不是血管扩张或血管瘤引起的，建议及时就医进行检查，以排除其他潜在的健康问题。下面让我们详细了解下。2. 皮肤出现3种小红点可能是疾病信号。第一，重蜘蛛这样的皮肤小红点。这种皮肤上的小红点可能与肝病有关。肝病是指肝脏受到损害或功能异常的疾病，它可能导致一系列的症状和体征，包括皮肤上的变化。其中一种与肝病相关的皮肤症状是黄疸。黄疸是指皮肤和眼白部分变黄的现象，它是由于肝脏无法正常处理胆红素而导致的。虽然黄疸是肝病的常见症状，但它并不是小红点的表现形式。但有些肝病可能会导致皮肤上出现小红点。肝硬化是一种严重的肝病，它会导致肝脏组织的纤维化和功能丧失。在肝硬化患者中，由于肝脏功能受损，血液循环可能受到影响，从而导致皮肤上出现小红点。这些小红点通常是由于血小板减少和血管脆弱性增加引起的，被称为血管星状纹。这些小红点通常是无痛无痒的，但它们可能是肝硬化的一个指示。除了肝硬化，其他肝病如肝炎、肝癌等也可能导致皮肤上出现小红点。这些小红点可能是由于肝脏功能异常导致的血液循环问题引起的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皮肤上出现小红点并不一定意味着肝病，因为其他因素像药物反应、血液疾病等也可能导致类似的皮肤症状。如果发现自己皮肤上出现小红点，并且担心与肝病有关，建议及时进行评估和确诊。第二，重皮肤瘀斑样小红点。出现这种皮肤状态，很多人可能会忽视它们，把它们当作是一时的皮肤问题或者轻微的伤口。这些症状可能是紫癜的征兆，这是一种严重的疾病，需要引起我们的高度重视。紫癜是一种出血性疾病，它可能是由于血小板减少、血管壁损伤或凝血功能障碍引起的。紫癜最常见的症状就是皮肤上出现瘀斑样的小红点。
这些点状出血可以在皮肤上任何部位出现，尤其是在下肢、臀部和躯干部位。除了皮肤瘀斑小红点，紫癜患者还可能出现鼻出血、口腔出血、消化道出血等症状。一些患者还可能出现全身疲劳、发热等全身性症状。这些症状的出现，我们一定要警惕，及时就医进行诊断和治疗。针对紫癜的治疗方法，首先需要明确病因。对于遗传因素引起的紫癜，目前尚无特效的治疗方法，主要是通过药物治疗和输血治疗来控制症状。对于免疫系统异常引起的紫癜，可以通过激素治疗、免疫抑制剂治疗等方法来调节免疫系统功能。感染引起的紫癜需要积极治疗感染病原体，以减轻症状。药物反应引起的紫癜需要停止使用引起反应的药物。针对不同病因的紫癜，需要制定个体化的治疗方案，以期达到最佳的治疗效果。对于遗传因素引起的紫癜，目前尚无特效的预防方法，但可以通过避免外伤、避免使用影响血小板功能的药物等方式来减少出血的风险。同时，我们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，避免感染，避免使用对免疫系统有害的药物等方式来预防疾病的发生。预防紫癜的发生需要从生活细节做起，保持健康的生活方式和良好的免疫系统功能。当我们的皮肤出现瘀斑样的小红点时，应当引起我们的高度重视，及时就医进行诊断和治疗。第三，形状不规则边缘模糊皮肤小红点。这种皮肤小红点可能是皮肤癌的早期症状，有可能是鳞状细胞癌引起的。这种癌细胞会在表皮层的底层开始形成，紫外线的暴露下不断的生长发育。它可能导致的小红点不痛不痒，但这并不意味着我们可以掉以轻心。鳞状细胞癌初期可能表现为与普通的痣或雀斑相同，它们可能逐渐增大，但不会引起明显的不适。所以很多人可能会误认为这只是皮肤的自然变化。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些小红点可能会变成硬结，甚至溃烂，这时可能已经错过最佳的治疗时机了。如果不及时处理，癌细胞可能会继续扩散，增加治疗的难度和风险。提醒大家，即使皮肤小红点没有疼痛或瘙痒，我们也应该定期自我检查，特别是对于那些皮肤易受紫外线伤害的人群。预防始终优于治疗，日常生活中我们需要加强防晒措施，避免过度暴露在阳光下，尤其是在紫外线强度高的时段。当我们在皮肤上发现小红点时，虽然它们可能不痛不痒，但为了我们的健康着想，需要及时进行一些必要的措施。三、发现皮肤不痛不痒小红点应该怎么做？首先，我们应该仔细观察小红点的性质和特征，并记录它们的数量、大小、颜色和位置，这有助于我们更好地了解它们的变化和发展情况。如果小红点出现了任何变化，增加数量或增大尺寸，颜色变化或伴随其他症状，我们应该及时咨询医生进行评估。保持皮肤清洁是预防和处理小红点的重要步骤。我们应该定期洗澡，使用温和的清洁剂来清洁皮肤，避免使用过多的肥皂或洗面奶，因为它们可能会导致皮肤干燥和刺激。在清洁皮肤后，轻轻拍干皮肤，避免搓揉或擦拭，以减少对皮肤的刺激。小红点可能对外界刺激和摩擦更敏感，我们应该避免使用过于刺激的化妆品或护肤品，并尽量避免摩擦或搔抓皮肤。选择柔软的衣物和床上用品，避免使用粗糙的材质，以减少对皮肤的摩擦和刺激。我们可以保持皮肤适当的湿润，有助于减少干燥和刺激，有助于皮肤的健康和修复。我们可以使用温和的保湿霜或乳液来滋润皮肤，特别是在洗澡后或皮肤感觉干燥时。选择适合自己肤质的产品，并避免使用含有刺激性成分的产品。如果小红点持续存在或出现其他症状，我们应该及时咨询医生进行评估和治疗。医生可以根据小红点的性质和特征，结合病史和身体检查，确定可能的原因并制定相应的治疗计划。以上的措施是针对不痛不痒的皮肤小红点。如果小红点伴随其他症状，如果小红点出现疼痛、瘙痒、溃疡或破裂，这种情况需要及时去检查。小红点出现在敏感区域、眼睛周围或生殖器区域，我们也应该立即咨询医生进行评估和治疗。当我们在皮肤上发现小红点时，
我们应该保持冷静并采取适当的措施，观察和记录小红点的特征，保持皮肤清洁和湿润，避免刺激和摩擦，以及及时咨询医生进行评估和治疗，这些都是处理皮肤上小红点的重要方面。通过正确的护理和及时的医疗干预，我们可以维护皮肤的健康和安全。皮肤上长出这3种小红点，虽然不痛不痒，但可能疾病的信号。第一种皮肤小红点呈蜘蛛质形状，这种小红点我们需要注意肝脏疾病。第二种皮肤小红点呈瘀斑状，我们需要注意检查是否是紫癜。第三种皮肤小红点边缘形状模糊且周围角质层较厚，这种情况需要注意是否是早期皮肤癌。出现不痛不痒的皮肤小红点，我们不要掉以轻心，细心观察并记录，必要时及时去医院检查。